泉州，古时别名鲤城，因环城遍植刺桐花，又称刺桐城，并以刺桐港海通十州，名扬世界。日月如梭，千年古城匠心独运，一席刺桐宴，致敬历史，寓意美好未来，以享往来者。远渡重洋而来的异域风味，与衣冠南渡带来的魏晋古风交融，前程宋元雅韵，后继向海图强，张市井烟火，显爱拼敢赢精神，既让山海相逢，又中西合璧，自成一脉。这里用无数交融的滋味致敬宋元东方第一大港，令人沉醉于千年盛况，也满足了往来人的舌尖味蕾。这里崇尚富有诗书气自华，孜孜不倦勤勉而为，胸有沟壑山海，凤吞八珍内蕴乾坤。待有朝一日鱼跃龙门，金榜题名，高中状元。烟火之上，多元风土落成此间的市井百态，成为餐桌上的浅酌低唱。食指之间，一道道精心烹制的美食，犹如历史的画卷，徐徐展开，讲述着千年刺桐故事。四海流变，食材在聚散分合中演绎着刺桐城的底蕴、活力与创意。刺桐宴伴你山海作序，靠山吃山，靠海吃海，吃海又有靠山。花开七桐宴，宴客醉国香。进来，进来啊！